加拜加拜，大家好，欢迎收看阿里马朱马，我是来自拉拉兰部落的达咪古。拉拉兰在哪里呢？就是在台东太麻里乡的新香兰部落。那也期待透过阿里马朱马这个节目来跟大家分享达咪古生活周遭不教的族语，还有跟朋友们一起聊天会用到的族语。那借由简单的生活化的有趣味的方式来分享我们的排湾族语有哪些内容。阿里马朱马这个节目的意思呢是走吧，我们一起回家，一起回家学族语，一起回家说族语，一起来分享排湾族的族语。阿里，走吧。阿里，让我们来看看今天要分享的单字吧。第一个呢是客家人。客家人呢这个单字呢，我们会用客家人在说他们自己的就是客语的时候，他们形容他们发的声音。所以我们客家人的单字呢，我们就会用矮矮。矮矮这个字来指客家人。那如果我要说，我的朋友 Simui 他的爸爸呢是客家人，可以怎么说呢？来看看今天的例句。矮矮的伽马尼西妹，矮矮的伽马尼西妹。好，矮矮就是客家人，然后的呢是指有点像以谁谁谁的，就英文的意思的感觉，就是的某一个人。好，的伽马，伽马呢就是爸爸。有的地方讲伽马，有的地方讲阿玛。好，就是 K 有发音跟没发音的分别。那你 ni 这个介系词呢，它有谁的？比如说你阿跟你顺，之前也有分享过。那西姆是一个女生的名字，它也有就是它也是从客家语去转化而来变成那个族语的名字。像我自己的族语名字就是从日语翻来的达咪古。好，所以在排湾族里面有一些族语的名字呢，可能会借，比如说阿美族啊，可能是跟阿美族混居，或是跟客家的族群混居，或是受日治时期的统治而影响留下来的一些名字，那也会作为我们自己母语名字的一部分。好，那我们一起再念一次这个族语的句子。矮矮的伽马尼西妹，就是西妹的爸爸是客家人。好，那如果我要说我要去一个地方，这个去呢可以用 sma， 就是我们阿里马朱马的那个马的全写，就 sma 什么地方。好，它有时候变形呢，就是转变它出现的样子，它就会剩下一个马，就像马朱马的马，也可以说 sma 朱马，就是回家的意思。好，那我们今天的例句呢，是我明天要去屏东，可以怎么说呢？乌里斯马阿高阿根努迪咬，乌里斯马阿高努迪咬。乌里呢有将要，就是我明天要去嘛，所以现在还没去，就是未来要去、将要去的未来式的感觉。那 sma 就是今天的去这个单字，去哪个地方的去。阿高呢是在排湾族讲屏东会讲阿高，就是也是它的旧名称。那阿根就是我要去做这件事，什么时候呢？努迪要，努迪要就是讲明天。好，乌里什么阿高阿根努迪咬，就是我明天要去屏东。乌里什么阿高阿根努迪咬。好，接着呢，这个应该要先教。伊努是哪里？就是问什么地方。伊努湾孙，或者是乌里斯马伊努孙，就是伊努嘛。伊努这个单字是哪里的意思？问地点，就是会儿的感觉。好，那例句呢，就是刚刚讲的伊努湾孙。伊努湾孙就是问说你在哪里，孙就是讲你的意思。伊努湾孙。好，比如说，或者是刚刚有提到的那个乌里斯马伊努孙。乌里斯马伊努孙就是你将要去什么地方？你要去哪里？乌里斯马伊努孙。那口语化一点，我们在部落会常常听到的，可能是买努孙，就是现在有一个夫妇骑摩托车经过你旁边，说夫妇买努孙，然后说我要去太麻里之类的，就是买努孙就是比较口语化，在部落常常会听到的，或者是买努更口语，就是超级简略的买努去哪里，这样就这比较会是同辈之间在讲的方式，就是买努。好，比较不会对长辈说买努会有点不礼貌，但是你可以说夫妇买努孙，就是你要去哪里。好，接着呢，这个单字叫阿那玛，阿那玛也蛮常用到，就是问什么，就是你在说什么？再说一次，阿那玛就是什么东西、什么事。好，
那阿那玛呢，我们可以用在句子里面可以这样子用。你在忙什么？阿那玛苏古达古达因，阿那玛苏古达古达因，就是你在忙些什么事情啊？就是你在忙什么？那我们这边呢，可以看到为什么这一句好像没有尾音上扬。我们之前有分享过，就是问句的尾音会上扬。那因为阿那玛本身就已经是一个疑问词了，就像伊努万顺，我们不会伊努万顺，这样蛮奇怪，就是一般说话不会这样，因为伊努跟阿那玛都已经是疑问词了，就不会尾音在上扬。那疑问词出现的话，就是一般说话的那个语调。如果是比如说伊如瓦是有嘛？伊如啊白薯，好，或者有钱吗？就会变伊如啊白薯，就是伊如啊不是疑问词，所以你要变成问句的话，尾音就会上扬。那这边阿那玛跟伊努都是疑问词，所以在问句的同时，就不需要用语句尾音上扬的方式来强调。那我们再一起念一次，你在忙什么？怎么说？阿那玛苏古达古达因，阿那玛苏古达古达因。可能部落的夫妇打电话给你说，阿那玛苏古达古达因怎么那么久都没有回来了？你在忙什么？好，你在忙什么？就是这样子。好，夫妇这样打电话给你的时候，就代表他很想念你咯。想念这个字呢，也有思念的意思，叫做醒儿里，醒儿里。这个 ng 在中间呢，有一点鼻音，醒儿里。好，想念跟思念的意思。那你可以跟夫妇说，夫妇，我好想念你哦，我很想你呢，就可以说心儿里阿根假努顺，心儿里阿根假努顺。这句呢，跟我们之前学到的一句句子很像哦，只有换一个单字，就是想念跟喜欢。上一次教喜欢叫做简而来嘛，简而来阿根假努顺。那换成思念呢，就是心儿里阿根假努顺，就是我想念你，心儿里。思念阿梗是我，假努笋就是对你这个人，对你假努笋。好，那如果我要反问我爱的人说，那你有想念我吗？我可以说心儿里孙假努阿根。好，这里有强调尾音上扬嘛，是一个问句，因为心儿里不是疑问词，所以我在问说，你有想我吗？就尾音就要上扬变成问句，心儿里孙假努阿根就是。想念你，你做这件事对我假努阿梗。好，再一次哦，你有想我吗？就是心儿里阿根，心儿里孙假努阿根，就是你有想我吗？心儿里孙假努阿根。希望今天分享的族语对你的生活都很有帮助，可以用在生活中。马萨鲁阿拉瓦，谢谢大家，拜拜。